嗨，大家，我是伊恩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分享我送给自己什么30岁生日礼物。之前呢，其实很多时候都在思考30岁是什么样子，因为一路从18岁嘛，然后20岁、25，然后到现在30岁，就会觉得好像是一个需要被纪念跟特别重视的年龄。这个礼物呢，我可以负担的价格，让我可以长久的，然后可以一直去使用它。是它已经开过了，就是那时候去拿货的时候就已经在门市验机了，就开机过了这样，所以其实有一点点微开箱，但就是想跟大家分享这个喜悦。我送给我自己一个 iPad， 因为我在学吉他嘛，然后再来想要再去上别的课程，就可以让我看琴谱，然后也可以让我做笔记。我买的是紫色的，我觉得它这是紫色还蛮漂亮的，主题充电线跟充电头呢。你看它的紫色超漂亮，就是有一点点灰灰紫紫的这种感觉。然后我还多送给自己一双鞋子，那这双鞋子呢，原本是先看到 IU 带的那一款，可是后来发现好像蛮多人穿的，然后我朋友就跟我分享了另外一双，但是版型差不多，只是设计不太一样。然后我就看到之后，我自己也很喜欢，然后就马上下定。那刚好卖家也非常的用心，就是他们不接急单，可是他们有赶在我出门的时候又让我送达，率性一点的风格，就是有点破坏的设计感这样子。然后这边有点不修边的徐徐。今年的生日礼物呢，就是 iPad 啊，还有这双鞋子。其实在这个年纪，我觉得其实觉得蛮焦虑的。就前阵子我 IG 有发文嘛，就是你周边同年龄的人啊，有一些都已经可能事业有成，然后买车买房，回头再看看自己，发现好像一事无成的，就是今年跟去年还有大前年，好像其实都长得一模一样，就会有一点焦虑，是真的。你就会觉得好像有点比不上人家，或者是好像差人一截的感觉。前阵子不是有看一部片的电影，他就讲到说，我们一直努力的在成为谁谁谁，你想要当好女儿，或者是好同事，或者是好部署之类的，那自己到底想要成为什么？好像没有认真去思考这个问题。可是我想到这个，我就说，哦，天哪，好烦，好多事情要想哦。我就直接双手一摊，就哇，算了，反正30而已嘛，就是我相信呢，我的人生会有自己的安排、自己的步调，所以好像就没有那么焦虑了。那如果你呢，刚好也是正处于在3开头，或者是快3，或者是进入下一个阶段4开头，你也有这样的焦虑的人，其实我也想跟你们分享，就是其实也才30而已，或者是其实也才40而已，其实人生还有大半的机会跟时间。比方说，如果我们可以活到80岁，那你至少还有一半以上的时间可以努力跟继续的生活嘛，所以就不要着急，然后不要觉得盲目的跟从，或者是一直去觉得我要去追逐什么。这是我给我自己30岁的目标吧，跟一个想法，就是会让我觉得好像这样比较轻松跟比较舒服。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结束了，那谢谢你们的观看，跟那时候有祝我生日快乐的朋友们，我都有记得你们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